安小鸟，学名安令荣，县城安比怀之女。家庭的不幸让她变得自卑、敏感又多疑，看似乖巧、唯唯诺诺，实则心狠手辣，害起人来是一点也不手软。因其歌喉婉转动听，受到皇上喜爱，但也因此被大家看作是皇上养的一只鸟。后封妃又被赐封号离，故又有鸟妃之戏称。代表作《采莲曲》。江南可采莲，莲叶何田田。金缕衣等。劝君莫惜金缕，劝君惜去少年时。小鸟这一生着实唏嘘，只能说是原本捏了一手好牌，却是因其性格，最后打得稀烂。刚入宫时，她还是个怯生生的小姑娘，本就因住得远，差点误了入宫的时辰。没成想一进去就得罪了包衣左领家的小姐夏冬春。包衣左领从四品官员，小县城自然是望尘莫及，身份上的差距，加之寒酸的打扮，自然是被跋扈的夏冬春逮着不放。也是在这时，被路见不平的甄嬛相助解了围，更是因甄嬛随手为其佩戴的秋海棠吸引了蝴蝶，而得了皇上亲眼，赐了香囊入了选。却不想第一次侍寝竟因为太害怕而被送了回去，当真是被沦为笑柄。前期的她与甄嬛、沈眉庄交好，也备受两位姐妹关照，她也十分感念他们的照拂，所以在于是因冒名顶替甄嬛的获胜券欺君而被赐死时，安令荣亲自下场提点办事的苏培盛早做了断，以绝后患。这是他第一次进到冷宫，也是他第一次借刀杀人。本是想借此去向姐妹们讨个好，没想到昔日的姐妹却在背后议论自己，言语中夹杂着的害怕令安令荣羞愧难当，或许是觉得一片赤诚错付，也或许是那两人胜负荣宠，而自己郁郁不得志，处处受人冷眼，本就敏感的内心逐渐扭曲。总之，安陵容黑化了。在她受到皇后的几次有意无意的挑拨，在她觉得自己找到了真正的靠山，在她的欲望被彻底勾出时，安小鸟正式登场。如果说黑化前第一次因为歌喉尝到甜头，那么在经过皇后的调教之后，凭着6-7分像纯元皇后的歌声和那首《采莲曲》，安常在一跃成为安贵人。贵人鸟还掌握着出色的制香技艺，凭着这门手艺，他被皇后指使着害死了富察贵人腹中的胎儿，接着又于无声无息之中害死了甄嬛的第一个孩子，而他则凭着自制催情香，留下皇上一夜又一夜，享受着这样不纯粹的宠爱。安小鸟一路踩着鲜血向上爬，但害人者如何能够顺遂？尚且不提从一开始就被皇后禁止有孕，自甄嬛在甘露寺游了一圈荣耀归来后，小鸟就一直在走下坡路。先是被甄嬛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利用天象之说，致使其被变相禁足，失去恩宠；再然后被同为皇后一党却一直不对付的瓜六谋害，失去承宠的力气。皇军，我在想着，为争宠，宁愿永不再孕，使用西极丸炼冰息。后来害死沈眉庄，被甄嬛赏了一巴掌，其父被检举下狱，为保父亲，又被皇后撺掇着铤而走险怀上孩子，求得片刻恩宠，欲在寻得良机陷害甄嬛，害死他。虽然此时已是安平的小鸟因此封妃，却备受甄嬛故意推荐的离妃封号折磨，更不知当初他为了争宠用的催情香，反倒被甄嬛利用，让皇上当了这个害死自己孩子的罪人。随后催情香被发现，连带着害甄嬛与沈眉庄之事被揭露，安小鸟彻底走上绝路。纵观其一生，眼见他起高楼，眼见他路走窄，眼见他楼塌了，他这一生到底是不值得。而我们更应以此为鉴，过度的敏感、嫉妒、贪心，终究是害人害己，不如洒脱一点，强大自身，这才是成全自己最好的方式。